这个饭店，我真正有够消贪呢，竟然想要全部拢搬走。唉，这狗啊，看到帅就是安尼啦，伊无食了，伊是袂走的啦。咱就用这狗屎啊，甲啥？伊百遍会过来咬啦，死狗啊，才有机会甲烤起来。好啊，阿公，我咪要改好啊。这条钱，万条阮即马是看会到，吃袂到啊。你要创哦，敢毋是你拍唔对啊？搁拍一遍啊！我无拍唔对，这密码我记得真清楚。可能你就是拍唔对啊！来来，我来拍，你甲密码念出来。你都唔惊陈忠是偷鸡啊？哼！都曾因讲，伊偷偷记起来，但伊也唔知道是倒一个口做啊。有影啦，我哪有这搞？拜托的密码，你落落成鬼官的，你当作我是古早时代的练武的奇才哦。你笔记我偷看一遍，我都有在条练心肝啊。好啦，密码头一个是大写 E， 大写 L， 小写 U， 数字一。哎，那唔对啊！迄密码，你敢是咧个白念吧？我无，我想有可能是电信部把密码改掉啊。咱若是试三遍拢失败，户头若是去人锁起，安尼电信部就会发现我是要入去乌钱，伊对我就会封闭。安尼咱以后是要乌钱就搁较困难了。来，你把密码写出来，看你拄只是毋是在学袂拍？写就写。陈将军啊，看麦。无唔对，这密码甲我会记的拢同款，无漏搞。你想我是卖搞闭鬼闭怪哦？好啊，既然你不相信我，那呢，咱也无需要合作啊。到时阵我那个钱赚出来，你就卖跟我无互你闲钱。走出去！上紧一工。上班都要三天，要等不等随在你。好，我加加等你三天嘛。我会当决定把这笔钱转给什么人。你最好对我较客气，莫把我当作细汉的话题话斗。啊，这个啊，是我较着急。钟大爱，你坐这拜托了。安尼唔才差不多。万条信啊！啊，你叫我来万条馆办公室是要从啥？好啦，听我来，坐啦坐。哎呀，我甲万董的啊，先讲好势，一挂代志哦，要甲你讲。是要讲什么代志啊？我甲伊也无交叉吧？哪会无交叉？啊，进前你的头壳还无盖拄好的时阵啊，你看了万条馆的夫人啊，就是陈素媛啊。
哎，当初哦，你搁一直啊叫人回关回关啊，甚至啊，你搁把人的手安尼九条共烂掉的。哎呀，哪有可能啊？我哪有可能对万夫人安尼做这款难失礼的代志啊？是你家己袂记啊？啊，无哦，你回去厝啊问恁父母啊，就知影啦。你当初哦，万当的啊，伊起码是真歹啊。啊，你啊讲是要甲你教死啊，要教在。那万夫人哦，真有八长啊。伊讲哦，无少甲一个头壳无拄的人想要计较，安尼唔才准拄煞呢。咁真正有这款代志啊？啊，过拢过啊，莫阁提起啊啦。歹势啦，我若真正有做这款失礼的代志哦，我不是调岗的。歹势。啊，袂啦，啊，无啥物通好讲的对吧？真好。安尼，兄阿，即马你的部分解决啦，所来万条万，换你甲兄阿回室内啊。我先怎要甲回室内哈？认真讲起来，你就算跪落来甲兄阿回室内，嘛应该啦。你害兄阿因厝里的人变到安尼，你敢无需要好好解释者？陈小姐，我厝内人变到安尼，啊是啥物人啊？你安尼讲是啥物意思啊？啊，就进前啊！伊为着要听我啦，家己大主大爷，去设计一个车祸啦，煞害金玉啊、老体啊失去记忆啊。他迄行阵我毋是超过伊啊，就算讲你毋是超过伊，啊，毋过事实上你真正害兄啊、害因罗家失去一个金孙啊。而且你嘛害金玉甲罗家凤的感情耽误五年呢，这拢是你造成的，你欠罗家真正有够济啊！啊，毋着好加载，靖玉竟然是你的查某囝，所以失去这个金孙啊，等于是你甲罗家一人一半啦。所以你的罪过啦，马云安尼减一半。万条万，来啦，安尼啊，你就要表现出你的诚意啊。即马，你就跪落来，把兄仔放下。而且你要诚心诚意甲伊回事咧。因为这是你应该做，你害人心爱迄个亲人啊，变到安尼，你敢不应该共回一个？是我想过懵懂，这害人本害己，害着家己死，去伤害着阮正良。请你甲这部队忍耐，咱的恩怨就到这为止。以后为着今日事实，唔通生活来有家用的。论你，我是无可能原谅你啦。啊，我为着家风，还佮有境遇，一口气我吞落。啊，真好，你个代志总算圆满啦。安尼以后，我嘛会当安心啊困啊。应该无代志啦吼。无啦，兄啊，今仔去找你过来，主要就是要化解这件代志尔。哎，奶奶，啊，咱的生意啊，也较积极，较过来做的呢。啊，若无特别，我拢做工程哦，我那做了真忝的。我先来啊。
代志都已经过去五年了，啊，该放下，就要放下，啊。我哪有可能敢接放下？我当然不是叫你留在放下安杰啊！安杰永远就活在咱的心内啊！我是叫你留在放下，对安杰执念。哪里啦？这五年来，我嘛真痛苦啊！我嘛一直怪我自己啊！不敢讲。现在选择我要走出来，要走出这个黑暗面，我就是比你更无爱安杰。阿伯，当然不是，你应该知道，安杰是我一世人最珍贵的宝贝。安杰用他的死跟人讲，就要好好啊珍惜在辛苦边的一切。袂歹，下手真猛。若是换做别人哦，袂爱硬破。文雅，卖阁怪你家己。不是你无甲安杰保护好势，是因为这是天公伯爱安排。我的，歹势啊！打破你这块杯啊！这是不是甲咱讲哦？就算讲天公伯啊，要送咱礼物，你双手若是无空出来，你是要安怎接到这个礼物的？只要是你爱的，你就伸手去接。你若是想想说，凡事会错过你人生当中上水的风景。就亲像我，因为安尼三心两意，这造成我一世人上大的遗憾。阿伯，无代志啊，我只是向人生气咯，面过无我惊啦。这段感情，因为我呢没处理好事，是必须这个比较。阿伯，你敢知啊？我们叫小米过的，不过你放心啦，米过的精神拢真体贴，你若知影真相，伊绝对袂怪你的。多谢你啊！我来这啦，跟你讲这例子。你该怎样玩艺术啦？哦，人生这样短短几十年，顺你家己心去行，不要你世人哦，留落来面对遗憾。